在哪里？对，我觉得每个人都来吃和顺猪肚鸡，我也好想吃，结果告诉我要等半个小时。那现在告诉我黄鳝饭有没有了，我好郁闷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我真的很饿了。那好好吃。饿的时候吃啥都好吃。这是叫什么？这是鸡公牛老板。好的猪肚鸡。嗯，好好吃。我好想把那个东西推过来，可是我怕它烫。猪肚鸡给了两个酱料，超级厚的猪肚有没有？一点。又是酱油和小米辣的那种，都很好吃。你们真的猪肚好多啊，好满足。嗯，我尝了一小碗，你们看，汤的胡椒味更重，更好喝。哎，好好喝，我的妈呀，冬天就要吃这个好吗？这汤让我停不下来。这个猪肚子淡淡的是特别好吃，这样子是不是感觉特别好？我应该刚才那么吃。抱歉啊，第一次吃没有经验，下次吃给你们就有经验了。牛肉丸，来一些汤。哇，很嫩，一看就是，确实是手感就是不一样，很嫩，又嫩又 Q 弹，一点都不死。然后一整块的鸡，真超香。这个锅已经不煮了，它没有火了，我才敢把它放在这里。这汤真的无敌的。超级喜欢喝热热的汤，然后也胡椒还有点辣味，超好喝。嗯，猪肚给的是太多了，太满足。酱油调的甜甜辣辣的，超好喝。我的筷子掉了，所以没有筷子。他们很忙，也没找他们要。它是猪肚鸡，里面鸡都是带骨头的，但整体我感觉猪肚给的是非常的多，鸡都没猪肚多，感觉。这是我的红烧豆腐煲，忽略我的盘子。很好吃，我还点了四宝饭，辣味四宝饭，尝一口啊。嗯，这个鸭子是那种干干的，我还是觉得黄鳝饭应该会很好吃。中规中矩的煲仔饭，这个猪肚鸡锅一定要点，真的很好吃。然后牛肉丸下进去，哎，就是非常搭的一个网红款，但是很好吃。然后这个汤真的是，我觉得我回家慢慢的都会给它喝掉。煲仔饭呢，没有吃到黄鳝煲仔饭，所以有一点遗憾，下次再过来吃吧。好啦，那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啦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